program is brought to you by 非华商联总会 Federation of Filipino-Chinese Chambers of Commerce Incorporated 非华各界联合会 Federation of Filipino-Chinese Association of the Philippines Foundation Incorporated 菲律宾中国商会 Philippine-Chinese Chamber of Commerce and Industry Incorporated Magandang gabi po sa inyong lahat. You are watching Cntv 菲中新闻台。今天是11月11日，星期五。ako po si Jerry Nang, 施安顺。让我们看看今天节目的主要内容。At narito po ang mga balita。传染病专家索兰特博士表示，非首都区已经挺过 BA.5 和 BA.4 感染浪潮。Infectious diseases expert Dr. Ronjin Solante said that.The NCR has already surpassed the wave of infections of the Omicron BA.5 and BA.4 subvariants. 菲律宾和柬埔寨将加强数字化及低成本住房合作。The Philippines and Cambodia agreed to enhance collaboration in digitization and low-cost housing. 菲律宾首都区轻轨线路暂无计划调涨车资。The Light Rail Transit Authority assured commuters that no fare adjustments are yet to be made in LRT1 and LRT2. 俄罗斯宣布从赫尔松撤军。Russia orders troop withdrawal from Ukraine's Kherson city. 详细报道广告之后马上回来。Ang buong detalye sa aming pagbabalik. Don't change your channel. 请不要转台。Magbabalik po ang CNTV.Enjoy China's scenic beauty and unique culture with the help of Uni-Orient Travel Incorporated. Uni-Orient is a trusted name and is the pioneer of China tour packages in the country. The next time you plan to visit China, check out the affordable tour packages of Uni-Orient. Japan Parts Trading Center, dealer of a complete line of automotive and industrial bearings. Contact them at 255-7777.Want fresh quality seafood minus the hassles of a wet market? Then go to Cold Storage. With branches at Wilson Street, Green Hills, Panawe, and Carvajal Street, Binondo.给我一盘炒面啊，那个面要 Q 点啊，味道要刚刚好，还有不要太咸啊，不要加味精啊，不要加反式脂肪啊，也不要加防腐剂啊，不要加人造色素嘞，还有啊，拿去了。享用较健康的米饭，选择爱康米饭用纤维，给一杯白米加入一汤匙的爱康米饭用纤维，能将白米饭的升糖指数降至与糙米相同，并提供比白米饭高出10倍的纤维，保持米饭原有的口感和味道。爱康米饭用纤维，让您享用较健康的白米饭，在 SNR 有出售哦。Magandang gabi po sa inyong lahat. Kayo ay nakatutok pa rin dito sa CNTV. Ako po si Jerry Nang, 施安顺. 首先带您关心今天的国内重要新闻. Narito muna ang mga balita na kalap sa loob ng bansa. Coronavirus 专家索兰特博士表示，非首都区已经挺过 BA.5 和 BA.4 感染浪潮。Infectious diseases expert Dr. Ronjin Solante said that.The NCR has already surpassed the wave of infections of the Omicron BA.5 and BA.4 subvariants. 据分农网报道，菲律宾传染病专家索兰特博士表示，首都区应该已经挺过奥密克戎 BA.5 和 BA.4 子变体的感染浪潮，这才使得本国日增新冠病例持续下降。当被问及是什么因素导致首都区新冠检测阳性率下降至7.8%，
索兰特发表了上述声明，这也与 OCTA 研究小组专家吉多大卫本周三发表的论点相同。他表示，首都区已经挺过 BA.5 和 BA.4 感染浪潮，所以病例正在持续下降或保持在较低水平。第二，由于本次感染浪潮，本国也形成了某种形式的群体免疫力，人们在感染新冠病毒时获得了免疫力，针对 BA.5 的抗体已经被激发出来。 OCTA 小组此前表示，首都区的新冠检测阳性率从10月31号的 9.5% 在11月7号进一步下降至 7.8%。 此外，截至11月7号，该地区的医疗保健使用率为 26%。 至于全国的新冠肺炎疫情情况，索兰特博士表示，最近几周的病例数量也变得稳定。该专家最后希望，在接下来的几周，没有新的令人关注的变体或奥密克戎子变体进入菲律宾。 Chinatown News 菲中新闻台综合报道。菲律宾和柬埔寨将加强数字化及低成本住房合作。The Philippines and Cambodia agreed to enhance collaboration in digitization and low-cost housing. 据飞龙网报道，菲律宾和柬埔寨同意加强在数字化、低成本住房和其他领域的合作，这将有助于两国加速疫情后的经济复苏。在金边与柬埔寨商界领袖举行的圆桌会议上，菲律宾总统小费迪南德·马克思吹捧本国在逐步放宽疫情限制后投资环境的改善。小马克思提到需要数字化以确保经商的便利性，特别是解决官僚机构的繁文缛节。他告诉柬埔寨商人，他想建立菲律宾制造业，因为他目前偏向服务业。他说，菲律宾正在努力建立经济的制造业方面，这就是为什么资本密集性投资对本国来说非常重要。与此同时，小马克思还向柬埔寨商界领袖介绍了菲律宾在解决为穷人提供住房方面的积压问题。为了解决这个问题，他说他的政府正在推动一项积极的住房计划，旨在每年建造100万套住房，或者在任期结束时建造600万套住房。他说，政府的目标是每年100万个家庭，100万套低成本和社会化住房。除了房子本身，他们也必须建立社区，附近必须有学校和市场，工作不能太远，通勤应控制在一小时内。除了数字化和低成本住房外，小马克思和柬埔寨首席执行官们还同意加强农业领域的联系，特别是机械化和食品加工、微型、小型和中型企业以及能源，同时还确定了在老年医疗方面的合作，特别是雇用菲律宾护士以及服装和旅行袋制造方面的合作。 Chinatown News 菲中新闻台综合报道。菲律宾首都区轻轨线路暂无计划调涨车资。 The Light Rail Transit Authority assured commuters that no fare adjustments are yet to be made in LRT1 and LRT2. 据飞龙网报道，菲律宾轻轨交通管理局向乘客保证，首都区的轻轨一号线和轻轨二号线暂无计划调涨票价。在新闻发布会上，轻轨交通管理局负责人卡布雷拉否认了年底前将涨价的报道，并称他们将继续保持现状，暂时不会调整车资。这一切都将经历一个漫长的过程，在涉及票价调整的问题上，有必要评估所有因素。他补充道，企业内部有关票价调整的建议只是其年度企业规划期间的一项工作，旨在寻找增加政府对公共交通的补贴的方法。其中一个提案是将基本车资调涨5披索，而每公里价格调至1.50披索，这将使其基础票涨至16披索，而最远的距离将高达30披索。该官员表示，如果没有政府补贴，票价的实际成本可能落在80至100披索。交通部部长海梅·包蒂斯塔此前也指示不要批准任何票价上涨，只要轻轨运营商仍然可以承担运营成本。首都区三条轻轨线路上一次涨价已经是2015年。 Chinatown News 菲中新闻台综合报道。
西仔婆教堂宣布2023年继续停办黑耶稣出巡。For the third consecutive year, the Capo Church is letting go of the traditional procession of the image of the Black Nazarene for Translation 2023. 据飞龙网报道，菲律宾西仔婆教堂宣布2023年将继续暂停传统的黑耶稣出巡，这将是该年度盛事受新冠肺炎疫情影响第三次停办。西仔婆教堂神父 Father Earl Allison Valdez 表示，所有与节庆有关的其他活动都将继续，这些活动包括触摸黑耶稣神像，预计这将在马尼拉市的 Quirino Grandstand 举行。虽然不会有传统的黑耶稣出巡活动，但所有与黑耶稣庆祝活动的计划将继续进行。这意味着西仔婆教堂将从1月9日的凌晨开始每天的每小时弥撒，第一场将由马尼拉大主教 Jose Abincula 主持。与此同时，首都区其他地方及外省的教堂也将为那些不能前往西仔婆教堂的信徒举行弥撒。Father Valdez 表示，他们的目标是，如果人们不能去西仔婆参加黑耶稣出巡，黑耶稣神像将前往他们各自的地方和教堂。由于新冠肺炎疫情的风险依然存在，当局才决定继续停办黑耶稣出巡活动，以避免来自全国各地的人涌入西仔婆。他补充道，他们也考虑到通常参加该活动的群体也包括老年人、患有合并症的人以及儿童，停办也是为其健康和安全。 Cntv 菲中新闻台综合报道。休息一下广告之后，菲中新闻台马上回来。 Don't change your channel. Magbabalik pa ang Cntv pagkatapos ng ilang paalala. Coming up next. 巴黎地铁线路遭遇大罢工，民众出行受影响。Commuters in Paris face long delays as a strike ground much of the metro network to a halt. 广告之后马上回来。 Don't change your channel. Magbabalik po ang CNTV 非中新闻台。 Enjoy China's scenic beauty and unique culture with the help of UniOrient Travel Incorporated. UniOrient is a trusted name and is the pioneer of China tour packages in the country. The next time you plan to visit China, check out the affordable tour packages of UniOrient. Japan Parts Trading Center, dealer of a complete line of automotive and industrial bearings. Contact them at 255-7777. Want fresh quality seafood minus the hassles of a wet market? Then go to Cold Storage. With branches at Wilson Street, Green Hills, Panawe, and Carvajal Street, Binondo.给我一盘炒面啊，那个面要 Q 点啊，味道要刚刚好，还有不要太咸啊，不要加味精啊，不要加反式脂肪啊，也不要加防腐剂啊，不要加人造色素嘞，还有啊，拿去了。享用较健康的米饭，选择爱康米饭用纤维，给一杯白米加入一汤匙的爱康米饭用纤维，能将白米饭的升糖指数降至与糙米相同，并提供比白米饭高出十倍的纤维，保持米饭原有的口感和味道。爱康米饭用纤维，让您享用较健康的白米饭，在 SNR 有出售哦。欢迎继续收看菲中新闻台 CNTV， 我是施安顺 Jerry Nam。接下来，我们将镜头转向国际方面。At bala naman sa mga global news。俄罗斯宣布从赫尔松撤军。Russia orders troop withdrawal from Ukraine's Kherson city。
据中新社报道，当地时间11月9号，俄罗斯国防部长绍伊古下令俄军从第聂伯河右岸向左岸转移，撤出驻赫尔松的俄军。俄罗斯对乌特别军事行动区域联合部队总指挥苏罗维金表示，在全面评估现有情况后，建议沿第聂伯河左岸组织防御。苏罗维金称，乌克兰武装部队会继续炮击卡霍夫卡大坝，这可能会引发洪水并造成大量伤亡。为了避免在第聂伯河右岸的军队陷入孤立，决定将其撤离。据俄媒介绍，不只是军队，10月18号至11月7号，赫尔松州还组织了第聂伯河右岸的平民向左岸转移，目前已有11.5万余人离开军事行动区。俄罗斯车臣共和国领导人卡德罗夫对俄军撤退的决定表示赞同。他认为，在权衡各方意见后，可以说在毫无意义牺牲和拯救士兵生命之间做出的决定是正确的选择。据路透社10号报道，乌克兰总统办公室顾问阿列斯托维奇表示，乌方注意到俄军正从赫尔松地区撤离，但撤离人数并不像全面撤离或重新集结那样多，目前难以判断俄方的真正意图。菲中新闻台综合报道。美国总统拜登谈中期选举结果，准备合作但不妥协。President Joe Biden vows to work with the Republicans as control of the U.S. Congress is still unsettled. 据中新社报道，美国总统拜登11月9号在白宫说，但无论选举结果最终如何，他都准备与共和党同时合作。他认为，美国选民已明确表达，他们希望共和党人也准备好与他合作。拜登当天专门就2022年中期选举发表讲话，并回答记者提问。目前，美国2022年中期选举结果仍未明朗。在众议院方面，共和党选情悄悄领先，但距离成为多数党所需的218个席位还差十几个。参议院的两党争夺则更加焦灼，要等待佐治亚、内华达和亚利桑那三州的结果。对于两党合作方向，拜登把重心放在美国对外政策。在参加完11月中旬的20国集团领导人峰会后，拜登将邀请美国会两党领袖赴白宫，讨论如何在今年剩下的时间和下一届国会共同努力，推进美国的经济和国家安全优先事项。拜登表示愿意接受任何好主意，但他不会支持任何会使通货膨胀恶化的共和党提案。他话锋一转，强调自己不会再降低处方药价格，应对气候变化方面改变政策立场。拜登接着说，在继续削减财政赤字的同时，他将考虑为工薪阶层和中产阶级减税。共和党人削减社保和医保的提案不在讨论范围内，他将否决任何通过全国性堕胎禁令的企图。他最后表示，在这个选举季，选民通过投票以表明不希望美国每天都是持续不断的政治斗争。菲中新闻台综合报道。巴黎地铁线路遭遇大罢工，民众出行受影响。 Commuters in Paris faced long delays as a strike ground much of the metro network to a halt. 据中新社报道，巴黎地铁线路10月10号遭遇大罢工，多条地铁线路当天完全停止运营，民众的出行受到影响。巴黎大众运输公司表示，大多数地铁线路当天停运或仅在高峰时段提供有限服务。该公司呼吁人们当天远程办公或在可能的情况下推迟出行。只有全自动化的巴黎地铁1号线和14号线正常运行。由于多条地铁线路停运，巴黎数十个地铁站临时关闭。除了巴黎地铁线路的运营受到严重影响，连接巴黎市中心和迪士尼乐园以及戴高乐机场和奥利机场的两条巴黎近郊快线列车的车次大幅减少，巴黎公交车的车次也减少1/3。由于公共交通服务部分停摆，不少民众的出行受到明显影响，很多人不得不选择驾车或乘车出行。十号的早高峰时段，大巴黎地区的道路拥堵严重，拥堵路段总长度达338公里，
由工会组织的此次为期一天的大罢工，旨在要求巴黎大众运输公司管理层给员工加薪并改善工作条件。法国总工会方面要求每月为每位员工加薪300欧元。法国预算部长阿塔尔批评此次罢工行动，称组织者对法国人缺乏同情心。法国极右翼党派威胁取消工会的补贴，同时有法国左翼议员对罢工表示理解。有工会组织警告，未来可能会考虑针对巴黎公共交通服务发起无限期的罢工行动。Cntv News 菲中新闻台综合报道。下面让我们一起来关注天气。Intertropical Convergence Zone affecting Mindanao and Palawan. Mindanao, Eastern Visayas, and Palawan will have cloudy skies with scattered rain showers and thunderstorms. Metro Manila and the rest of the country will have partly cloudy to cloudy skies with isolated rain showers or thunderstorms. 大明区今天的温度是24到32度，必要是17到24度，宿务是25到31度，达沃是24到33度。And that's your latest weather forecast. 我是施安顺，祝大家有美好的一天。广告之后还有华视新闻，请不要转台。Magbabalik po ang CNTV. Enjoy China's scenic beauty and unique culture with the help of Uni Orient Travel Incorporated. Uni Orient is a trusted name and is the pioneer of China tour packages in the country. The next time you plan to visit China, check out the affordable tour packages of Uni Orient. Japan Parts Trading Center, dealer of a complete line of automotive and industrial bearings. Contact them at 255-7777. Want fresh quality seafood minus the hassles of a wet market? Then go to Cold Storage. With branches at Wilson Street, Green Hills, Panawe, and Carvajal Street, Binondo.给我一盘炒面啊，那个面要 Q 点啊，味道要刚刚好，还有不要太咸啊，不要加味精啊，不要加反式脂肪啊，也不要加防腐剂啊，不要加人造色素嘞，还有啊，拿去啊。享用较健康的米饭，选择爱康米饭用纤维，给一杯白米加入一汤匙的爱康米饭用纤维，能将白米饭的升糖指数降至与糙米相同，并提供比白米饭高出10倍的纤维，保持米饭原有的口感和味道。爱康米饭用纤维，让您享用较健康的白米饭，在 SNR 有出售哦。Kayo ay nakatutok pa rin dito sa CNTV. Ako po ay si Jerry Nang, Shi An Shun. 接下来让我们一起来关注华视新闻。Ating alamin ang mga bagong kaganapan sa Filipino-Chinese community. The PCCII Cavite chapter set out for the second time to provide relief goods to the victims of Typhoon Paeng. 菲律宾中国商会甲美地省分会二度出发赈济巴英灾民。连日来，菲律宾中国商会甲美地省分会向巴英台风重灾区民众发放生活物资，帮助当地抗击灾情，重建家园。11月8日，该会吴金忠、吴阳斌、龚国勇、李家辉、蔡天涯、王明勇、陈乐团、孙元、王佳琪、陈琪琪、洪伟丽、洪川晓、李奇仁等以及中国学生学者联谊会成员再次走进灾区，向甲美地省 Trece Martires、General Trias 以及 Maragondon 的灾民发放生活物资。
合计大米650包共 22.5 吨杯面400箱可乐50箱该会联合当地政要将一辆辆物资保障运输车驶进灾区居民安置点分别受到贾美丽省省长 John Vic Remulia Teresa Martirez 市长 Gemma Buendia Lubigan 以及 Maragondon 市长 Lawrence Arca 的热情接待他们代表灾区民众感谢该会的援助及爱心并纷纷表示该会所捐赠的救灾物资将及时送到灾区民众手中该会同仁在赈灾现场表示除捐赠这批物资外还将与总会及各兄弟分会合作继续提供灾区急需的援助并自行组织车队深入灾区赈灾满载着灾区人民的感激赈灾车队当天晚些时候缓缓驶出灾区该会日后还将驶向救灾的前线支援受灾群众早日脱离困境 Cntv 菲中新闻台综合报道任发强 Consul and Head of Post of the Chinese Consulate in Lawak attended the first Chinese Cultural Fair of Bawai Schools 中国驻拉瓦格领事馆馆长领事任发强出席鲍威高中首届中国文化节在中国驻拉瓦格领事馆支持下由菲律宾北伊罗哥省鲍威国立高中、鲍威湖中学、鲍威中心小学等联合主办的首届中国文化节风筝比赛11月5日下午在世界文化遗产鲍威教堂前广场成功举行吸引200多名中小学生和家长参加中国驻拉瓦格馆长领事任发强和鲍威市政府官员应邀出席并致辞任馆长领事祝贺首届中国文化节成功举办赞赏各位老师同学和志愿者对中国文化的热爱和传播祝贺同学们在风筝比赛中取得好成绩祝愿孩子们在未来的人生中像风筝一样迎风而起飞得高飞得远首届中国文化节的主题是风筝制作和放飞鲍威市中小学的20多名同学制作风筝参赛文化节现场还有剪纸、书法、象棋、围棋等中国元素才艺表演和互动项目领事馆赠送给每位参赛者的波浪鼓受到欢迎风筝翻飞鼓声一片师生和来宾沉浸在浓郁的中国文化氛围中度过了一个愉快的下午 Cntv 菲中新闻台综合报道 The Philippine Fujian General Business Association paid a courtesy visit to the Department of the Interior and Local Government 菲律宾福建总商会礼访菲律宾内政部近日菲律宾福建总商会会长吴清泉带领常务副会长林连胜秘书长吴兆新等礼访菲律宾内政部受到了内政部副部长巴雷托以及多位官员的热情接待双方举行了愉快的交流副部长介绍他的工作范围是减少犯罪事件提高效率解决犯罪案件改善监狱管理和刑法服务及改善消防服务吴清泉会长介绍了总商会近期的慈善活动交流后吴清泉会长代表总商会捐赠一批防疫物资和食品给内政部职员并致赠一个纪念品给副部长与此同时他们一行亦受到了内政部副部长巴尔莫西纳以及多位官员的热情接待双方举行了愉快的交流副部长介绍他的工作是主管苗龙崖加强全菲律宾每个市政府的能力并改善其绩效提升高效率的服务维护良好秩序确保环境安全吴清泉会长介绍了总商会近期的慈善活动交流后吴清泉会长代表总商会捐赠一批防疫物资和食品给内政部职员并致赠一个纪念品给副部长 Chinatown News 菲中新闻台综合报道以上是 CNTV 新闻的全部内容 You may also catch us on Facebook and YouTube at CNTV 菲中新闻台 as well as our website www.chinesenewstv.com 你也可以关注我们的微信公众号 CNTV Philippines 感谢您今天的收看 Apopo si Jerinang 是安顺 Magkita-kita po tayo muli sa Lunes alas 9:30 ng gabi dito lang sa CNTV
This program was brought to you by 非华商联总会 Federation of Filipino-Chinese Chambers of Commerce Incorporated 非华各界联合会 Federation of Filipino-Chinese Association of the Philippines Foundation Incorporated 菲律宾中国商会 Philippine Chinese Chamber of Commerce and Industry Incorporated